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健子，接下来要带来 T1000 Plus 的基本表演示范。你好，怎么称呼？尼莫。尼莫，接下来看到一切都是幻觉，请记住我这句话。这边有个黑色的盒子，里面有两条我刚刚去精品店买的手链。你帮我拿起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就是那种绳子串起来的珠链。Right， 一体成型，没有任何的开口。嗯，没有。其实盒子里有两条链子被我们拿了出来。嗯，那现在检查没有问题。没有问题。好，盒子就放在这边不动。两条珠链，这样子。你还记得我前面说过什么吗？一切都是幻觉。你可以看到一条链子挂在另外一条上面，两条是互相是不同的圈套。3、2、1，摩擦一下，瞬间就穿越了。现在两条圈套呢，居然扣在一起 ，linking together。仔细看好，3、2，再摩擦一下 ，go， 瞬间又穿出来。OK， 但我说过一切都是幻觉，对吧？所以当我把它放回去，弹个手指头，时光产生一点变化。你还记得我们刚刚前面做了什么？从盒子里面打开来，拿出两条链子、手链。嗯，我说过一切都是幻觉，所以链子又回到盒子里面。你要看一下吗？送给你做纪念，谢谢。嗨，我是尼莫，接下来是分子链的进阶表演示范。嘿，你好。嗯，这边有两条手链，是，可以帮我检查一下吗？好啊。嗯哼，链子，嗯 ，OK， yeah， 没问题吧？呀，那还有另外一条。哦，好啊。嗯哼，都没问题。OK， 好。接下来我要借用你的手，像这个样子。这样。对。好，好，我会把两条链子放在你的手上。嗯，然后靠近一点。嗯哼，像这个样子。好，帮我轻轻的撑着。好，所以像这样子，两条链子互相扣在一起。嗯，我先做一次，像这样子 ，one two three， 它就穿越过去。What？ 甚至是你可以选择在任意一个地方，像这里或者是这里，你选一个位置。这里。好，就这里。对，来，三二。就穿越过去。Oh my god！ 哇哦，嗯，还没结束，很冲击。它还可以像这个样子，嗯，你可以看到完全扣在里面。Yeah， one two， 像溶解一样直接穿越过去。What the？ Yeah， OK， 这就是进阶的表演示范。Wow， amazing！